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手亮哥，今天给大伙介绍一场闯五之间的对决，是由黄色拳套的刘玄对阵红色拳套袁伟的比赛。这个刘玄和袁伟都是武当山的弟子，本次受邀参加首届综合格斗邀请赛。这样的对决会有怎样的结果呢？接下来我们就来一起欣赏精彩的画面。值得一试，从这两名选手的出场架势不难看出，二者都是身怀武艺。从二者的功夫架势不难看出，比之前的某些闯武大师都来得更加专业，也显得更有说服力。比赛开始后，袁伟先是以正蹬先发制人，不过刘玄也毫不失落，马上以低扫还以颜色，而后二者马上进行了凶猛对拼，这也让彼此的发带都被打掉了。紧接着在双方对拼过程中，袁伟被刘玄以正蹬直接踢倒了，不过袁伟突然爆发，猛冲上去就是对刘玄进行了重拳重击，这也让刘玄被打到节节败退，不过刘玄也不甘示弱，马上以截腿踢了回去。接下来再面对袁伟的转身边拳，刘玄马上以连续正蹬以防被对手近身暴打，而后刘玄被袁伟以连续重拳外加低扫渐渐逼到了龙边，紧接着双方二话不说，马上进行了激烈而又凶猛对拼，真可谓是互不相让。接下来袁伟以连续重拳继续重击刘玄，不过刘玄也并不是一个省油的灯，马上以高扫回击，但是袁伟的攻势依旧非常猛烈，只见刘玄被袁伟压在龙边以连续重拳疯狂暴打，这也让刘玄一直处在非常被动的局面，不过刘玄似乎并不着急，一直在等待时机的出现，最终刘玄抓住机会一记凶猛的高扫直接 KO 对手，赢下了比赛，袁伟也被直接踢飞踢晕了过去，医护人员也马上冲上来对其进行救治。因为有着不错的武术功底，所以经过短暂休息后，袁伟也很快恢复了意识。全台比赛下来，刘玄一直处在被压制的状态，不过最后逆境重生，抓住机会用时不到一个回合的时间就将对手踢飞 KO 了。从二者的比试不难看出，传统武术还是可以实战的，或许正是应验了那句话，武术没有高低之分，只有习练者有强弱之别，或许这个刘玄就是那个可以实战的功夫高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，看下体育赛事有我大嫂的想法，我们下期再会。